我们打开软件后，点击继续使用，加载文件夹，找到我们的音乐音效文件夹，挨个把它导进来。导进来之后，这里看到导进来的音频数量457个，文件夹会在目录这里显示，包括子文件夹。继续加载。好，我们所有的音频都加载完了，所有的音频文件夹都会在目录这里显示。我们单独选择一个目录，那么这个目录下有多少首音乐也会在这里显示。那如果说我们有的文件夹我们不想要了，那也可以把它删除。比如说这个纪录片，我们选择纪录片的这个目录，那有279个，我们把它删掉。删掉之后，12431就会减掉279，这数量就会变少了。删掉。这就是移除文件夹这个工具按钮的作用。